在蛮荒的非洲森林里，出现令人震惊的声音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I give you the king of the jungle. 他孔武有力，却经常吐槽。他有时像人，有时像猩猩。森林之王是动物对他的尊敬。荧幕探险家布兰登·费雪成名代表作。9月13日下午5点，好莱坞电影台《森林泰山》爆笑登场。